笑啊！哎，真正是人生何处不相逢呢？啊，佮加上讲吼，咱心有灵犀啦，啊，我才拄到位尔，你就替我开门啊！你咧水面的啦，我是拄好要走，毋是去替你开门的啦。那你紧走啦，莫妨碍我甲你后生讲代志啦。我唔走啦，我着厝踮咧遮吼，看你要变啥梦啊！看咩，阮后生甲新妇叫你欺负着。凊彩你啦，啊，搭回你遮毋是阮家啦，你要猜到七月半嘛无碍代志。文聪啊，啊有一挂进门的代志吼，我想要麻烦你替我处理一下。你安平，公司的代志我无咧过问啊啦。啊，若电信讲有代志，阿贤伊需要我斗三工，伊会亲身来甲我讲啦。伊袂记你来甲我讲。那毋是因为这个代志跟我有关系哦？你叫是我的爱人，你是进门的头家啦，嘛较好心的拜托一下，你甲阮丽花洗头路啦，莫家留恁恁进门咧上班啦吼。我甲你讲啦。我无咧过问世事啊，你上好莫过来烦我。啊，今仔日都好笑啊喏，人是迄钱赚饱，要做晚会来享受啊啦，唔只会讲安尼收脚洗手，无要过问世事。啊，你即摆是咧安那？嫌钱赚了伤济，日子过啊伤清闲。啊，规间公司你捧去送互别人啦，啊，家己煞秘咧厝诶，咧顾这个白痴。我看恁兜这小人病哦，真正是遗传性诶啦。你即摆对恁老母咧笑来款呢？你足惨的，你啥人嘛文初？大人咧讲代志，囡仔点点啦，尤其是白痴哦，你变啊喘就好啦。无啊，你也唔对啊，你骂我啥无要紧啦，啊，啥物你讲我文初气死，佮骂我心不白痴，无你即摆是望乖唔惊，我会用告你诽谤哦。高秋华，可是我讲的代志是咧无影无假，这才叫做诽谤啦。杨哥讲的是事实哦，这叫做忠言逆耳。啊，无你问杨一辉嘛。问看伊知影啥物叫做白痴无？伊若知，我就讲伊是天才，我就承认讲我诽谤伊啦。我即马就欢迎你去告我啦。那我就知咧，我一入面就看你这个老顽童，我就知影我即马啥物代志拢免想要讲会好势啊。好啦，文聪啊，你考虑看卖咧啦，明天我再过来问你啦。大姐，安那，啊，这紧你就考虑好势啊。你是毋是要叫我丽花明仔载免上班啊？我拄则有讲过，公司的代志我无阁过问啊。你甲我听清楚啊！你上好紧甲因为回这个，然后行离开这个大门。哈！你叫我甲一个白痴回这个，伊敢听有？哎，我因为啊，我问你嘞，我敢有需要甲你回这个？我。你看嘛，戆到白白睁啦！我看伊咧放屎放尿，家己嘛袂晓。啥讲的？我会晓啊，我有用一尿裤哦。安尼哦，啊这么好哦，食得才大咧包一尿裤，啊你阁好意思讲到这大声？哎，我看你哦，唔那是白痴啦，阁真唔知影去啥款。你讲啥物啊？呾好大，你阁讲一遍啊！讲啥？讲白痴。听清楚，真久无人告我，我非常没关系。但最近我压力太大，我真容易抓狂呢。你上好搁甲我刺激淡薄啊，搁甲我刺激一下。我甲你讲保证，我绝对让你死无葬身之地，然后我会当减轻我家己的压力。你来试看卖啊！不歹看，啊！你着爱看你的生意啊！我真麻烦你，甲英辉好啊回家是的，会用的无？会用。英辉啊，来，阿姨甲你讲。英辉，伊要甲你回去嘞，免惊。回去嘞。英辉啊，跟你回信的啦，哈，回啊！我你个死啊！
你回去好无啦？啊，就安尼放伊煞哦！我叫你回去，你就听无啦？无，我替你安慰永辉啦。出去！无代志，永辉，莫惊啊，无代志。你哪会我甲我讲白痴是啥物意思？我讲真正是白痴。因为你不是啦，你莫有白心哦。其实白痴，伊是一种足神秘。就其他的病啦。啊，是一种病哦。因为放心啦，你无这种病。啊，真正有这种病的人，伊的镜头开嘴遐嘴，拢会讲别人是白痴。啊，所以我们才会把这种病名号作是白痴啊。真正白痴的人是较多迄个，啊，所以伊毋才一直讲这两个字。我头拄仔嘛有讲，你嘛有讲呢，你敢会变作白？啊，会变？袂啦，咱拄则是咧参详，咱咧研究，真无准算啦，以后莫讲着啊。啊，伊着迄种病，足可怜的。好啦，我原谅伊，拄仔骂你，我莫睬伊吼。因为是好人，因为不肯就夸，因为袂得着这种怪病，你会好起来。你会吃饱哩。我要吃，你去摕，你去摕。哎呀，不会叠加声哦。